用它泡水喝，3高不见了，感冒咳嗽没有了，便秘上火都好了。它被誉为神仙果、东方仙果，夏天开花，秋天结果。别名有拉汉果、假苦瓜、光果木鳖、金不换、罗汉表、裸龟巴。广西壮族自治区桂林市永福县最负盛名。据记载，永福种植罗汉果已有300年历史。虽然罗汉果也叫金换，但市场和超市随处可以，通常是1至2块钱一个。它是桂林著名的土特产，同时也是国家首批批准的药食两用材料之一。老百姓用罗汉果泡水，为了止咳化痰。其营养丰富，含丰富的维生素 C， 每100克鲜果中含400毫克到500毫克，以及糖代、果糖、葡萄糖、蛋白质、脂类等，同时也是降血糖的好食材。赞助商链接。医学研究表明，罗汉果中含丰富的天然果糖、罗汉果甜带及多种人体必需的微量元素。罗汉果甜带的甜度大约是蔗糖的300倍，但卡路里极低，并且能降血糖，是3高患者和肥胖人群首选的天然甜味剂。罗汉果味甘性凉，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因此体寒虚弱者少食用，或者搭配其他互补的食材食用。罗汉果常见组方：1. 罗汉果茶，罗汉果20克，沸水浸泡15分钟后代茶饮用。本方有清肺止咳、润肠通便之功效。对烟酒过度等引起的声音嘶哑、咽干口渴等尤为有效。2. 罗汉果猪肺汤，罗汉果1个，猪肺适量包服。本对滋补肺阴、治疗气管炎、肺结核有一定的功效。3. 罗汉果去咳汤，罗汉果1个。柿饼15克，水煎服。4. 罗汉果益母草汤，罗汉果15克，益母草10克，水煎服。本方用于妇女咳嗽、月经不调。赞助商链接。除了罗汉果能降糖外，以下食物也能辅助降糖：蔬菜、苦瓜、洋葱、大蒜、番茄、芹菜、丝瓜、萝卜、莲藕；谷类：荞麦、黄豆、黑米、薏米、麦麸、赤小豆、豇豆、绿豆；肉类：牛肉、兔肉、鸡肉、鸭肉、猪肉、鹿肉、鹅肉、鹌鹑；水产品：黄鳝、海参、鲤鱼、鲫鱼、鳕鱼、泥鳅、紫菜、海带；中药：人参、山药、西洋参、玉竹、石膏、黄连、桑白皮、知母；茶饮：绿茶、金钱柳薏米茶、枸杞茶、玉米须茶。很多人不知道什么是金钱柳。金钱柳与柳树、红豆杉被称为医学界的3棵树。金钱柳，俗称摇钱树，含的皂苷、黄酮、
多糖及多种微量元素能修复、维持、平衡受损的胰腺。薏仁利水消肿、健脾祛湿。研究表明，薏仁油能降低血糖值和血钙值，它的水提取物能有效稀释血糖浓度。赞助商链接。金钱柳薏仁茶双管齐下，对高血脂、高血糖、高血压有不错的调理效果，尤其适用于中老年患者。